好，各位同学大家好。那现在介绍的是弓箭301它的这一个岛屿的一个洗消的一个部分。好，那这边一样先将我的一个刀具移动到工具上方之后呢，将我的刀子往下，这边的话有画线，那图面上面看的不是很清楚，没关系，那基本上这边的话，用我的刀子去对到我的这个线，那以不要去切到线为主，不用说一定要靠得很近啊，但是也不要差太远，差太远的话，待会我们在洗消的时候就比较不方便。好，来洗完之后，那我们要将力轴往下降一些些之后，将刀子移到弓箭外面来。好，那接下来的话，我是使用这个力轴升降的一个部分，将我的刀子升到我要的一个尺寸。那这边的话，这个岛屿的部分凸出来是2个 mm，所以说我要洗掉的部分就是往下面挖了2个 mm。好，好啦，现在要开始做一个第一刀的一个洗消。那这刀要洗消的时候呢，就是注意一下一样要洗消之前，该锁固的地方要把它给锁固，锁好。好，那我们现在开始进行洗消一个动作，那现在的话呢，弓箭的话就是要往那个操作者的身体的这边移动。那在上一个影片有讲过，我们要如何判断弓箭的一个移动方向？你只要拿出你的右手来，大拇指前进的方向就是我们的这个方向。那另外4只手指头旋转的方向，就代表你要去转动这个转轮的方向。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第一刀，第一刀这样子洗过去。那我会选择从前面这边往里面洗过去的原因，是因为这边已经有开一个凹槽了。如果我今天是反过来的话，从里面洗出来的话，遇到这个凹槽的时候，我的刀子会变成一个逆洗的一个，更正，是一个变成一个顺洗的一个状态。所以说我选择就是从外面这边往里面洗进去。好来，那这一刀洗完之后呢，一样先暂停一下。那我们现在要来做一个尺寸量测。那量测之前的话呢，一样这些毛边的话稍微清理一下，这清理一下以防就是影响我们的尺寸，或者是说它有可能去刮到我们的手之类的，把它给清一清。好了，那毛边清理完之后呢，顺便就是用喷枪将一些铁屑给它清干净。好，那接下来的话，我就要去量测一下，我这个岛屿它的一个宽度。那基本上我这个岛屿的话呢，它的目标尺寸是38。那因为这边这个38的尺寸，它是属于我们的一般公差，也就是说它其实尺寸不需要到那么的精准，那所以说我们就一样先把它做一下。好了，那我们量测完之后呢，它是39.33，大概就是大了1.3，1 mini 又30条。好，那接下来的话一样我使用我的这个手轮的部分去调整。那我们就是前进个1.3个 millimeter，将我这个多余的尺寸给洗掉。那这边要注意一下就是你的这个弓箭前进方向弓箭移动的方向就是你可以就是一样拿出你的右手大拇指比一下大拇指
尖端的方向就是等于你弓箭要前进的方向。那另外的话，你4只手指头就是我们要旋转你的这个手轮的一个方向，好，这一点不要忘记，好，很重要。好来，那我们调好我们的尺寸之后呢，接下来要洗第2刀。那这一刀洗下去之后呢，它就可以将我们的这个38的这个尺寸做到准。好，那我们来洗这个38的这个尺寸。那这边注意一下哈，当我一开始在洗的时候，如果它是吃满刀的状态的话，它不会有所谓的顺洗跟逆洗的一个关系。那可是当我开完一个槽之后呢，它就是有个左边跟右边。那这边一样哈，请各位同学尽量使用我们的一个逆洗的一个方式去洗消我们的弓箭。好，这一刀洗完之后呢，那一样我们要去量测一下。那因为现在刀子的一个位置它不适合我们去做量测，所以说我又将刀子把它给移到我的一个后方去。好，那这边的话，各位同学要注意一下我的刀子只要它有经过我的弓箭的上端的话，那我们尽量不要让它以呈现静止的状态去跑这一段因为它搞不好会有不小心去撞到还是什么，这个时候可能会造成刀子的一个损坏。好，来，那我们现在来量一下我的这个38的这个尺寸。好，那个我们量完尺寸之后呢，是38多那个刚好我的萤幕有稍微遮到。好，那因为这个尺寸的话，它是一个一般公差，所以说基本上我们就是已经做到我的一个范围之内了。好了，那另外的话，我要来做我们尺寸的另外一边，也就是36的这一侧。那这边的话呢，建议各位同学可以将我的刀子一样提起来之后呢，那我们先去校对一下这个线的一个部分。当然如果你刀具不想提起来，直接去洗消也是可以。可是这个时候你可能要让你的刀子跟我的这个线的地方离得比较远一点。好，那我因为这边的话，我是直接就是去对好来，那这个一样旋转一下刀子，看一下刀子跟线的之间差多远。好，那尽量靠近啊，注意一下不要去切到线，不要去切到线。OK， 好，那我们对好之后呢，我就先将我的刀具接触，那这个时候呢，我要用力轴升降的部分，记得先将我的力轴往下降，降完之后呢，将你的刀具移开来，千万不要让你的刀具跟我的弓箭两个在接触的时候又去移动它。好，那这边一样就是用力轴的控制的部分让它切伸2个 mm。好，深度调整完之后呢，一样该锁的锁一锁那我现在的话，我要让我的这个弓箭移动那一样。我的现在的话，我的弓箭的话，必须要往我的右边移动。那我刚刚有讲过，弓箭移动的方向呢，就是你大拇指的尖端的一个方向。好，那我们现在开始洗消这个36的这个部分。
好，那这个第二刀也洗消完毕了哈。那这个时候要记得停下来哦，一样先清理一下。那我们现在呢要去量测这个36的尺寸，好，量测之前的话一样，好，先将我们的毛边做一个清理。好，清理的原则就是以不要去妨碍到我们量测为主。因为这个尺寸的关系哈，就是人可能要到前面一点的地方才量得到。来，这个尺寸它的目标值是36。好，那我们量完之后呢，它现在是37点多。好，那个画面一样有点反光。37点多的话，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是用手轮的部分一样哦，让它前进哦，去调整一下。那这个时候要注意一下，我们现在的话，刀子如果在我的弓箭的左侧的话，它旋转完之后，哦，我的这一个弓箭前进哦过去，它刚好就是一样哦，会呈现一个逆洗的状态，方便我们去洗消。好，就是可以先确认一下你的旋转方向。好 ，OK， 那这一刀洗完了之后，一样移开来之后，我们要去做一个量测的一个动作。好，将刀子给移开。好，确认一下毛边有没有去影响到我的量测。好，那这边的话，毛边可能会影响到，然后做一个修整的一个动作。来，现在可以去做一个量测的一个动作了。来，那这个地方它的尺寸要的是我们的36。好，那我们做完之后呢，它现在尺寸是36.04。好因为它这边刚刚有讲过，它是一个属于我们的一般公差，所以它现在已经是在我们的公差里面了。好来，那接下来的部分的话呢，这边是做一个材料去除的一个动作。那这个材料去除的话，基本上它没有什么比较特殊要注意的事项哦。那这边的话就是按照这个高度各位同学不用再去调整高度。那用这个刀子去在这边将这些剩余的材料把它给洗消掉。那这边的话，唯一要注意的点在于说，我们在去除这个材料的时候。你的刀子在切削的时候，尽量让它呈现逆洗的方式去洗消它。尽量让它用逆洗的方式去洗消它。除了这个之外，应该就没什么重点了。那我们的材料洗完之后呢，这个弓箭这边这个岛屿的部分基本上就是已经完成了。好，那接下来的部分就是去除材料而已。那这部分可能就比较简单一点。好，剩下的部分那我们就用快转的方式去把它给带过。好，那这边的话就谢谢各位同学你们的观赏了。好，谢谢。